冷车启动，发动机的上部会发出哒哒哒的响声。我们给油呢，车速无法及时跟随油门的深度得到提升，就感觉发动机在咆哮车速缓慢增加。在冬天这种情况更是明显，得等到我们开了2-3分钟以后，随着发动机的水温上来这种哒哒哒的异响呢才会缓解消失，咱们发动机的动力输出会重新变得顺畅起来。如果你感觉我刚刚说的这情况和你的车非常相似，不要担心，不要以为发动机出了什么大状况需要大修了，它其实就是气门间隙变大了。那气门间隙大呢，分2种情况可以解决，一种是机械式的气门停杆我们简单的这么说还有一种是液压式的顶杯。那么机械停杆呢是可以调整的液压顶杯呢是免维护的，这一点我们从很多车的保养手册上就看得出来像本田的老款车型发动机，它就要求你4万公里对气门间隙进行检查。那这东西有必要检查吗？我们之前也讲过，没有必要。谁4万公里把发动机的气门室盖打开来检查气门间隙呢？那不纯纯有毛病吗？你要是6万公里想卖车的时候，买车收车，车商问你，你这个发动机盖怎么拆过？你怎么解释？你说我打开检查过气门间隙，谁信？所以对一些有预见性、超前意识的车友来说你不要想着我提前去检查气门间隙，提前给它调整好，保持巅峰状态，没必要。不是说不可以，没有必要。那第二种就是液压顶杯式的这个现在几乎已经完全替代了机械停杆了家用车一般都是使用这种液压顶杯，它是免维护的它通过机油压力自动填补这个间隙，不管是冷车状态还是热车状态。咱们可以通过这个大众的保养手册上面查看保养项目，没有任何一项指出要求我们多少万公里去检查气门的间隙。像本田的保养手册呢，我们传统的老款车型它要求你4万公里检查气门间隙。那像新一点的这个混动车型呢，要求你12万公里检查气门间隙，这都属于是传统发动机的机械式停杆它还是需要你定期去检查间隙进行调整不像液压顶杯呢，它可以通过机油压力自动调整。总结下来就是机械式的停杆，如果出现了气门间隙变大发出哒哒哒的响声呢，咱们可以人为手动的去调整气门间隙。那如果是液压顶杯挺柱型的出现了哒哒哒响声，就必须换液压的挺柱或者顶杯了。